你敢相信吗？这些腌制了20年的木乃鱼，竟然是侗族人款待贵客的上等佳肴，而且不是婚丧嫁娶、逢年过节，他们还舍不得拿出来呢。原因很简单，这是他们的传家宝。相传从1000多年前开始，这种奇特的制作方式就已经出现在中国侗族。侗族人平时主要以自己种的蔬菜、养的家禽为食，但他们大多独居深山，因此潮湿善变的气候常常会导致食物腐烂变质。为了避免浪费，聪明的侗族人便在实践中创出了酸腌。一开始只是为了延长食物的保质期，但后来他们发现这种做法不仅能完美保存食物，吃起来还特别的香，逐渐就养成了食酸的习惯。所以直到今天，当地还流传着一句民谣：3天不吃酸，走路打蹿蹿。另外，侗族人制作酸鱼还有个不成文的规矩，除了自家的稻田鱼以外，其他一律不做，因为这里水质干净，养殖出来的鱼健康无害，不用烹饪就可直接生食。为了保证食材的新鲜，鱼儿一上岸就必须马上处理，撒上大量的粗盐，然后用勤劳的双手里里外外都涂抹均匀。不过要想鱼儿好吃，保质期又长，光有食盐还不行，自家产的这种香糯米也十分关键。在腌制过程中产生的乳酸菌不仅能很好的保存食物，还能增添风味，尤其是加入辣椒面之后，整体风味都将得到一个新的提升。但要注意的是，全程不能加一滴水，因为水中含氧，与鱼肉接触后会导致腐坏，所以只需按一层糯米一层鱼的顺序依次叠加，然后用石头压实压紧，剩下的交给时间就可以了。一般短则几年，长则几十年，期间还要定期给坛子加盐水，防止鱼肉变质。总之，腌制的时间越长，鱼肉的风味就越浓，味道越好。可能正是结果周期太过漫长，所以侗族人才舍不得拿出来吃吧？您说呢？